脆了吧？哇，有啊，开心吗？开心到不知道怎么说话了吧？是吗？爸，你是开心了，你这个小家伙。哎呀，爸，开心小队。哦，好晒啊！你们两个确定要在这里吃？是吗？我等一下先吃完好吧？你跟阿爸比赛吃是吗？等一下他比你先吃完，你会生气吗？不会。那第一块好还是第二块好？第二块好，第二不赖。有。爸还会开包装袋，可以不？